一支雪茄它该怎么入门，怎么保存这些雪茄，汉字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雪茄怎么样剪。雪茄有分 V 剪、平剪跟钻孔，这三种都有共同点，在家里面都要藏好，不能被别人拿到。你的头伸出来，一下下去就没了，就没了。这不够震撼，要这个。欢迎收看《超派人生》，我是主持人超哥。我跟汉字呢做了很多顶级雪茄的影片，受到非常多的观众朋友的好评。借由汉字的介绍，我们可以去领略不同的面向。但是我们忽略了一件事情，我们一下子就跳到神级雪茄，什么 Michael Jordan 抽的啦，反而是入门家，我们没有介绍给大家。所以很多观众朋友想要多了解这方面的尝试，一支雪茄它该怎么入门，怎么保存这些雪茄。对初学者来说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汉字刚刚有讲啊，认识自己的口袋。一般像我们来讲，在我们初学的阶段，我们没有办法领略太多层次的变化，所以循序渐进是从普通的雪茄开始抽。那今天我们就介绍入门家，适合初学者的雪茄，没错。然后价格也是相对亲民的，超白。今天帮各位准备了三款雪茄，一个是这个 Podgas 的 DeFi， 然后还有一个是罗密欧的 Show Cho Cho， 再来是还有一个 CP 值最高的 Monte Cristo 的 Number Two。这三款雪茄目前在古巴雪茄里面，第一它的品牌够大，第二它的价格够亲民，第三你目前还买得到货。那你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从这个雪茄好，怎么样剪，怎么样点开始？你这三款你想要先抽哪一款啊？我喜欢鱼雷的，给我鱼雷好了。喜欢大只的，嗯，好，来。那因为你刚刚吃饱，所以其实 V 剪是没有问题，它本身就是结构体是浓的。如果我用 V 剪的话，它会变得更浓。这三支，这一支最浓，是不是？这是最浓。好，那我要浓的，我喜欢浓的，对。刚刚我们在剪 V 剪的雪茄剪，它剪出来的雪茄就会这样子，有一个 V 字形。胜利这个 V。对，用这个 V 剪的好处就是我们在抽的时候不会吃到烟草。所以我用平剪，我每次都会吃到烟草。因为它的面积大，但是你用 V 剪你吃不到烟草，它会比较集中。再来它因为出口量变小了，所以它会变得浓郁。然后还有它的面积其实跟平剪的面积是差不多的，所以它烟量也是大。新手抽雪茄我建议用平剪，因为平酒就是出风量很大，那抽起来没那么浓郁，你比较能够控制住这个节奏。对对，那超哥我来帮你点雪茄。好，点雪茄的话，其实外包叶只要燃烧起来，中心点没有燃烧，照样点着起来。很多人就是一拿来就直接从中心点直接烧，但其实这支雪茄它的最重要的风味是它的外包叶。真的是处处充满学问。对啊，好特别。你知道我常常有时候看人家在点雪茄，好像在烤香肠一样，然后把整支雪茄烧得黑黑的，我都好心疼。难怪我每次来你都是烧好再点。这个技法连我都还没有掌握。你看，有没有烧得很漂亮？烧得很漂亮，然后中间并没有燃烧起来。那我有一个问题，如果不小心烧错边会怎么样？一样可以抽啊，一直我帮你烧错边，对不对？那真正的老家客在抽老家是不会用喷枪去点火的，会用火柴。还有另外一种就是用木片，这个木片就是上面的每一盒雪茄上面都有一个这个木片，这个木片它可以把它熬掉，然后变成一个细片，你再点这个木片，然后来去燃烧你这个雪茄，才会不会有他们所谓的瓦斯的味道。但是其实如果你没有很讲究，你只想要单纯抽一根雪茄，其实就简单轻松就好。对，都有。没错。
那我们请汉字跟我们分享一下，像这个常规版的雪茄大概是大概多少价格？这个我想是大家最关心的。通常牌价都大概在1000多块啦，像这支秋秋的话，它牌价我印象中是大概1100块左右。然后 DeFi 的话好像也是大概在1100、1200。然后这一支 Number Two 好像是大概在1300块左右。那因为看各个店家啦，那牌价部分大概是这样。其实雪茄以现在的这个价格，算是很好入门的雪茄。对，是入门级的古巴雪茄的价位。对，小凤你选一支，我抽过右边这一支，这一支你没抽过这一支。那因为这支雪茄比较淡，然后刚刚又有吃点东西的时候，我建议用胖曲，就是钻孔。哦，这个我就没试过了。雪茄有分 V 剪、平剪跟钻孔，钻孔它其实很方便，它就像钥匙圈，你只要带出去就是。随时你都可以剪雪茄，但是这种鱼雷的你就不好剪。哦，对对对，但是只要遇到平头的啊，这一种都很好剪。钻孔它从中间按下去之后，你旋转，因为它这个圆啊，它就像一个刀片一样，你旋转进去，它就会钻成一个洞，在中间。哇，这样子其实就它就可以抽了。然后呢，因为钻孔出风量它就会减少，也会集中，它也会让这支雪茄变得比较浓。会抽雪茄的人都有一个痛，就是这个东西要带其实蛮麻烦的，有时候赖打有没有，然后这个又要放在口袋里面。不建议对，每次去桌子会发光的地方的时候，不是丢了 V 剪，就是丢了那个赖打。那钻孔器其实很简单，它就是拿着雪茄钻下去，然后把它抽起来，其实就完成了。很方便。我再跟大家分享一个，如果你今天去外面吃饭，你想要抽雪茄，如果你没有带雪茄剪怎么办？去拿牙签，你多戳几个洞就可以了，还当滤嘴，还可以这样子啊？可以啊。我上次在那边啃半天。都，我们都，我自己也是啊，拿起来然后就这样咬，然后呸呸呸呸。雪茄呢，它上面只是一片帽子而已，一个小帽子。它雪茄卷完之后，它是这边有一个小的夹叶，把它粘上去盖起来而已。其实你这边剥掉，它就是可以抽了。也未必说一定要这个，这个就是一个仪式感。但是你那么久了都没告诉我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你没问啊，这个不是太重要的啊。我想这些都是有趣的小知识，而观众朋友你是不知道的。就好像我也是第一次听到，原来我们是把这个帽盖用手拨开就可以。对，他会认为这么基础的我们都知道，其实我们不知道。结果因为刚刚分享的事情，我没有剪。好悲戚哦！怎么塞住了？我认为哈，这种三种各有各的不同的优缺点。我个人最喜欢就是 V 剪，会让本身就偏浓郁的雪茄风味又更集中。我自己认为平剪它的吸口比较大，比较不好含。我嘴巴大，从旁边一上我知道，看得出来，看得出来。我嘴唇厚重感情。对，你在讲苏梅雨吧？不过这三种都有一个共同点，在家里面都要藏好，不能被女朋友拿到。你的头伸出来，一下下去就没了，就没了。这不够震撼，要这个。好惨啊！接下来进入到一个重点，雪茄到底该怎么拿？有分男生拿跟女生拿。男生的话，会不会打撞球？架球杆？哦，就像那个架杆的那个手的。对，是这样哦，不是这样子哦。这样子你是没办法，是这样哦。汉字还蛮幽默，那我可以用跳球的方式。你应该没有人想这样操吧？第一个是这样子的，我们看很多电影啊，如果你手伸直的时候，你不可能这样伸直，你一定会变成这样子。曾几何时，英雄地，风雨地。对，所以他是用这个姿势去做延伸的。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男生可以这样子拿，两根手指头在上面，食指跟中指，然后拇指在下，这样子拿。好，女生少一根就是这样子拿，因为他手指很细，所以这样拿就会好看。但是女生千万不要翻过来这样子拿，这样就像电影里面的妈妈。像有的人就会问说，雪茄抽到多短？我说你只要拿得住，你想抽多短就多短。你如果留到剩这样子，对，你硬要把它抽到底可以，但是你不要抽一抽哦，头晕了，我没有办法抽了，剪掉带走。当它冷却之后，你再补火，你下次试试看，看你的那一种刺激感是不是提升了。燃烧过的雪茄在后面集中的是很浓郁的尼古丁跟冷却的焦油，对，这你抽下去你会很痛苦，那只有苦，
辣，然后还有整身的恶臭而已。抽一支雪茄，也建议你挑一支适合你自己的肺活量，也挑一支适合你自己的尺寸。雪茄越小支越浓，好，挑一支刚刚好的 Robusto size、Defy 的 size， 抽完40分钟结束，刚刚好。那不要舍不得，我今天哇，这一支雪茄可能一两千块，然后我今天抽一半，明天再抽一半，这样分两支抽，可以装两天，没有，就是分两支抽，第二天绝对不会好的。如果真的要装，加标拆下来，每天都可以是狗一把。我们如果买这些加回去，我们该怎么保养？一般来讲，你只是如果买一盒两盒的，其实你用假链袋把它夹起来，里面放个保湿包就可以了。在短期内，它的湿度比较不会跑掉。那不然的话，你如果随随便便你把它放到家里的抽屉里面，你那个抽屉如果是 Hinoki 还是那个什么樟木，雪茄会把味道吸进去哦。这个算是高级的袋子啦哈。搞不好你没有袋子来找我，我很多。我给你。我听到最多人的共同答案是，我把它放到我们家的防潮箱。雪茄你如果把它放到防潮箱，或是放在外面，你的环境是干的，它整只的夹衣会裂掉。然后会爆掉，这个连抽都不用抽了。就看起来像使用过度一样。因为雪茄，其实雪茄还有很多很细微的东西，不见得只是这样子而已。包括虫蛀该怎么办，虫洞该怎么抽，也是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。因为这个讲可能讲三集都讲不完。包含塞夹该怎么通，塞夹该怎么通，然后养雪茄怎么养到不塞夹？那雪茄你养到最好的风味的时候，怎么把它锁起来？锁住，让它不要再改变它的风味。锁台啊！对。你这个人真的是我们节目会这样子真的你要负很大的责任。你看我讲说这个雪茄太干了，然后小夫就说这个好像使用过度六回。安内不是使用过度，安内是丢杯啊。那我大概就讲一下，我们会盖一个 walking humidor， 是盖一个在古巴当地适合雪茄的环境，所以我们才去重组了这一个空间。在一个 walking humidor， 你就只有看到雪茄而已，可是你其他通通都没看到，你知道吗？你越看不到东西越多钱。对，里面用的原装进口的冷气挂两台在上面，一台挂了，有一台备用，加湿器、除湿机，还有你需要去计算这个木头跟木头之间的距离、回风、风向，包含木头后面还有几层的东西，这也都是没有人知道。我们当然很清楚，如果讲的太细，没有人想要听。但大概我跟你讲说，眼睛看不到的东西真的太多了，所以有时候有些东西是交给专业。当今天这样的职人在帮你保存这些雪茄的时候，所以你抽到的雪茄才会是风味这么好的。我想，所谓的师傅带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雪茄之道，博大精深。那也谢谢汉志今天跟我们分享关于这些雪茄的种种小细节，这个是在别的地方不一定会有人愿意跟你们分享的。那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带你看见不一样的雪茄，潮派。